我给房间里放粉色的床，我给房间里放甜甜圈，我给房间里放浴缸，我给房间里放辣条。大宝，黑暗魔王，快选择你们喜欢的房间吧。哇塞，居然是美食房间，我选小贝的美食房，还有我最喜欢的辣条，我也选小贝的房间。还是我的美食房受欢迎啊。怎么没人选我的房间？佳君，我选你的房间。太好了，有人选我的房间了。大家已经选好各自的房间了，那就快去入住吧。啊，黑暗魔王大宝，怎么是你们？你们的数值怎么变成十了？我们的肚子好痛呀、啊！我也是。别着急，我这就带你们去看医生。小雪，我们饿了。就是，我要吃辣条、汉堡还有棒棒糖。不行。哼，小雪，你真小气，小贝都是给我们吃这些的。不是的，那些都是垃圾食品，你们肚子疼就是因为这个。你们应该多吃蔬菜，合理饮食。那好吧。大家都在新房子里过得怎么样？黑暗魔王大宝，你们怎么在这里？哼，小贝，你还好意思说？小贝姐姐，大宝，你们不要吵了。我的肚子好痛呀。精灵之力，这是因为，哼，黑夜魔王和大宝也太麻烦了，怎么数值变成十了？这样下去还怎么赢？嘿嘿，看我把他们和熊妹调换一下。熊妹，给你辣条，喵喵喵，再给你糖果，喵喵喵，还有炸鸡和烧烤。小贝姐姐，我已经吃饱了，实在是吃不下了。不行，熊妹，你快吃掉这些，不然你怎么能快快长大啊？那好吧，就是这样。小贝，你实在是太过分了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对待熊妹，给熊妹吃那么多的垃圾食品？还好我们住到了小雪的房子里，不然就要跟熊妹一样了。就是，小贝的房子一点都不好。切，才不是呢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和小雪的房子谁的房子更好？觉得我的房子更好的话就发送111，觉得小雪的房子更好的话就发送222告诉我们吧。哼，我就不信小朋友们都说小雪的房子好。